宝宝们，你敢相信吗？一个不会做饭的美食博主啊，教你怎么做饭，居然1个月带货648万啊！贪吃的老色批啊，一定刷到过这个账号。 这样的美食博主啊，条条爆款视频，流量爆炸到香啊！先不说带货赚钱了，综视频的播放量啊，不能够让他赚一笔啦。但是嘞，这样的账号咱们普通人不容易做呀，能够做到像噗噗唧唧一样这么完美、这么强迫症不翻车的视频啊，其实难度系数啊还是很高的。那么咱们普通人也想做美食账号啊，也想通过美食在大赚钱啊，该怎么做呢？哎，这就教会你，视频赶紧保存好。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账号，爱不爱他，我都是路人甲。爱不爱他，我都是路人甲。得造孽啊！得造孽啊！或许月老掉馅儿，还有财神来管。或许月老掉馅儿，还有财神来管。樊啾啾的做饭水平啊，跟我们一样，再普通不过啦。但是呢，他所有的视频都在模仿别人怎么做饭。如果这条视频模仿成功了，那么就挂车卖；如果模仿翻车了，就当娱乐粉丝啦。反正不管他怎么做啊，都没有损失。数据显示，30天内销售额648万。那么它的核心流量密码到底是什么呢？第一点，原视频的火爆内容存在火种，它拿来模仿啊，保证了基础播放量。有火种的热门视频可以火了再火，保证了基础播放量，还有可能上热门。而他这样对比的视频，让粉丝呢有了期待感。就是这样，把自己姿态放低的博主，从专家变成小学生，哎。 让镜头前的你来当裁判，那么这样的视频啊，互动率非常的高，吃瓜的吃瓜，点评的点评，真的是妙啊！我的屌丝宝宝们，不能做饭啊，能不能当美食博主啊？